郭先生在是你的车，现在我们听轴承的声音，哇，很大声的飞机声，轰轰轰的。然后呢，其实左边也有，但是左边不明显。轴承坏掉呢，避震器会有共振的声音。这边是很明显的，另外一边是没有那么明显的，但是还是有问题。